前被壮汉死死按在地上侵犯，男友却躺在一旁呼呼大睡，任凭镜子如何拼命喊叫，他都没有睁开眼睛看一看。这一刻，镜子对男友彻底绝望。壮汉走后，他不顾身下涌出的不知名液体，一把拿起明晃晃的菜刀，对准了仍在睡梦中的宫本。可看着那张曾深爱过的脸，镜子最终还是狠不下心来，只能独自一人哭得撕心裂肺。此时此刻，镜子忽然有些后悔选择宫本做男友。他工作普通，长相平凡，尤其是那瘦弱矮小的身材常常遭到别人嘲讽，而这也成了宫本向来胆小懦弱的原因。他做着职场上可有可无的菜鸟，赚着为数不多的工资，却习惯了对所有人点头哈腰笑脸相迎，过着数十年如一日的憋屈生活。只不过这一切全都被镜子的出现所改变。女孩的性格和自卑的宫本完全不同，她乐观开朗，大大咧咧，尤其是那灿烂的笑容总让人如沐春风。两人第一次约会便来到了镜子家里，女孩亲手做了一大桌美食，而气氛也随着轻松的聊天变得愈发暧昧。宫本的心在这一刻彻底沦陷，他渴望拥有像镜子这样贤惠美丽的妻子，却不料下一秒，急促的敲门声忽然打断他的幻想。宫本有些错愕，可镜子却说那是自己的前男友，不用理会。然而两人万万没想到，男人竟直接顺着窗户爬了进来，随后便像回到自己家一样，自顾自地翻找起食物。望着无赖的前男友，镜子满脸无奈，只能向宫本投去求助的目光。可谁知懦弱的宫本竟想要在此时离开。あんた何してんの？だって、あの人中野さんの好きな人でしょ。だったら俺が帰りますよ。随分と仲いいな、おい。どういうこと、宮本くん。宫本的反应让镜子无比失望，她不再指望男人会站出来保护自己，只能不停哀求前男友赶紧离开。宫本怎么也没想到，前男友听到这些话后居然冲上来将镜子打倒在地，嘴里还不停嚷嚷着一些污言秽语。这令人愤怒的一幕让缩在角落的宫本再也忍无可忍，终于鼓起勇气站了出来，对着前男友嘶吼。在前男友看来，宫本的话根本没有任何威胁性，他鄙夷地笑了笑便推门离开。可镜子却被刚才的宫本感动到，他以为男人值得依靠，很快便和对方忘情地拥抱在一起。这一晚他们度过了美好浪漫的时光，也正式确立了关系。即使之后的日子里前男友依旧不停上门骚扰，可两人还是过着简单却幸福的日子。不大的房子里充斥着他们的欢声笑语，而随着感情越来越稳定，宫本和镜子也决定在不久之后步入婚姻殿堂。然而就在他们憧憬着美好未来时，镜子忽然被宫本的朋友强暴了。